灵药，主角，20岁大学生，吐槽担当，胆小却机灵。苏妍，主角的青梅竹马，性格勇敢果决，逻辑推理能力强。张泽，队伍里的搞笑胖子，嘴硬心软，总是成为笑点制造机。陈子安，沉默寡言的冷静少年，精通网络技术，偶尔神秘。博物馆，真正的主角之一，内部隐藏着幽灵、精灵、妖怪所设下的机关与诅咒。白天的参观博物馆大厅，午后3点，阳光透过高耸的落地窗洒进来，把一具具陈列的妖怪标本照得明亮无比。呼，也不过如此嘛。张泽打了个哈欠，拿着可乐吸管戳住自己肚子。这什么世界10大禁忌妖怪都是纸糊的吧？林耀一边走一边翻白眼，拜托，你能不能有点敬畏之心？这地方可是出了名的灵异博物馆。灵异，苏妍笑了笑，眼神里却带着一丝好奇。我查过新闻，这馆子30年前真的有管理员离奇失踪，从那之后就传说晚上里面的展示品会动起来。张泽打了个冷战，嘴巴还是硬，切，都是吓小孩的鬼话，要是真有妖怪，早就被网红直播抓去卖广告了。这时候，陈子安走在最后，安静地看住一个玻璃柜，柜里是一具青面獠牙的妖怪雕像，瞳孔泛出灰白色。他低声说了一句，他刚才好像眨眼了。什么？林耀心头一跳，差点把手里的宣传单撕掉。哎呀，别乱说！张泽立刻炸毛，你是想吓死我啊？苏妍却停下脚步，认真凝视着那具妖怪雕像。1秒、2秒没有任何动静，林耀暗暗松了口气，却听苏妍淡淡说，如果真的是假的，那我们晚上来看看就知道了。张泽差点把可乐喷出来，你疯了？半夜潜入博物馆，怕什么？苏妍耸耸肩，大不了被保全抓住，最多拘留教育几天，这比上课还刺激呢。林耀苦住脸，你这个人脑袋里是不是装了炸弹？陈子安没说话，只是淡淡瞥了一眼头顶的监视器，忽然补了一句，今晚12点，后门见。4人的目光交错在一起，气氛一下子变得微妙而紧张。谁也不知道，他们即将踏入一场被精灵设计好的死亡游戏。午夜潜入，时间午夜12点，博物馆的后门静悄悄地立在黑暗中，路灯昏黄，空气里弥漫着一种潮湿的霉味。我最后再问一次，我们真的要进去吗？林耀抱住胳膊，冷风一吹，他鸡皮疙瘩直冒。废话少说，苏妍戴着黑色鸭舌帽，拉了拉背包的拉链。要不是你下午嚷嚷着什么灵异博物馆，我才懒得来玩这种刺激游戏。喂，别栽赃啊！林耀瞪大眼睛，明明是你提议的。行了，张泽缩着肚子，额头已经冒汗，咱们快点进去吧，要是被巡逻警察看到，我胖子一个跑不掉。陈子安一句话不说，只是熟练地掏出一枚铁丝，蹲在后门边上。咔嗒一声轻响，门锁竟然被他轻松撬开。我突然觉得，你是不是经常干这种事？林耀目瞪口呆。陈子安淡淡吐出2个字，爱好。门缝打开，一股阴冷的气息扑面而来。博物馆内黑漆漆的，只有远处应急灯散发出惨绿色的光，像是鬼火在走廊里摇曳。张泽打了个喷嚏，小声咕哝，妈的，怎么感觉真有点不对劲。馆内1楼大厅，白天看上去再普通不过的展示柜，此刻全都被黑暗吞没，玻璃反射出扭曲的影子。4人打着手机手电筒，小心翼翼往里走。切，什么妖怪标本？张泽鼓起勇气，伸手去拍其中一个柜子，砰，手一碰上去，玻璃里竟然响起一声闷闷的回应，好像里头有人在拍打回来。张泽吓得往后一跳，差点把可乐喷出来。卧槽，你们听见了没有？安静！苏妍猛地制止，眼神警惕的四下张望，所有人屏住呼吸，四周却只剩下空旷大厅里的回音。可能是共鸣，陈子安冷静分析，玻璃厚度不均匀，声音反射产生了错觉。错觉你妹！张泽擦住额头冷汗，那声音刚刚分明像是在里面。林耀吞了口水，正准备说点什么，忽然，嗡，整个大厅的灯光闪烁了一下，原本黑暗的空间在灯泡忽明忽暗间，所有妖怪标本竟齐刷刷转过头来，眼睛直勾勾盯住他们。啊！张泽惨叫一声，差点摔倒在地。灯光再次一暗，那些标本又恢复了静止不动，仿佛什么都没发生过。4人脸色全都变了，还说是假的。苏妍低声道，林耀喉咙发乾，好吧，我承认，我后悔了，我们现在马上退出去。话音未落，身后的大门轰的一声关上，锁死，手机讯号同时消失，
荧幕显示无服务。大厅上方的广播喇叭忽然响起，带着诡异的沙沙声，欢迎来到午夜博物馆。沙哑的声音像是某种精灵在低语，却又带着机械的质感，四人心头同时一沉。真正的试炼从这一刻开始，第一个意象大厅灯光完全熄灭，只剩下4部手机手电筒微弱的光，墙壁像是被无形的墨汁吞噬，光线所及的范围之外，一切都像是活着的黑暗。张泽紧紧贴在林耀背后，声音颤抖：林哥，我觉得我们完了，要不咱喊对不起，我错了。鬼片里不都这么演吗？林耀牙齿打颤，嘴硬道：你以为这里是小区大妈打牌吗？道歉就能放人？闭嘴！苏妍冷声呵斥，他的手机光照向前方的一尊巨大雕像，那是一具石像鬼，双翼展开，獠牙狰狞，眼睛深陷。白天时他只是一个冰冷的摆设，但此刻在昏暗光线下，他的眼眸竟缓缓转动了一下。我靠！林耀差点把手机摔了，他刚刚看我了。冷静，别乱动。陈子安神色阴沉，手指飞快在手机上滑动，却发现荧幕死死卡住，无法使用任何功能。四人心跳声像是敲鼓般回响。苏妍猛地走上前一步，死死盯着那雕像，低声说：如果他真会动，那我们就要确定一件事。话音未落，雕像的石翼咔嚓一声，竟然移动了一点，灰尘掉落，空气瞬间僵硬。张泽吓得一屁股坐在地上，哎呀，我不玩了，谁拉我出来的？退票退票！别乱动！苏妍一把把他拽起来，眼神凌厉，他是在逼我们走某条路。什么意思？林耀颤声问。苏妍用光照向大厅的另一端，那里原本的走廊被黑雾笼罩，唯有一条窄窄的楼梯亮着一盏孤灯，好像指引着方向。他在盯着我们的反应，如果不走那边，可能会更糟。正当他话音落下，雕像的嘴巴咔啦啦张开，一声低沉的嘶吼回荡在整个大厅，像是恶灵在警告。四人脸色苍白，只能硬住头皮朝那条楼梯走去。窄梯之上，墙壁上悬挂着各式镜子，有破碎的，有完整的，镜面反射住四人苍白的脸。林耀小声咕哝：这里怎么像鬼屋？错！苏妍眼神一冷，这不是鬼屋，这是第一关。他们继续往上走，就在这时，张泽忽然愣住了。你们快看镜子！众人齐齐回头，却见镜子里的倒影动作和他们完全不一样。镜中的林耀正对他们狡黠的笑，镜中的苏妍眼睛漆黑一片，没有瞳孔。镜中的张泽已经不见了头颅，而镜中的陈子安竟然背后多了一双幽蓝色的眼睛。空气凝固，所有人屏住了呼吸。下一秒，镜子里的倒影竟然同时伸出手，猛地拍向镜面。砰砰砰！整条走廊震动起来。苏妍猛地喝道：快跑！四人疯了一样冲上楼梯，身后传来镜子碎裂的声音，无数破片飞溅，镜子里的自己正试图爬出来。林耀一边跑一边大喊：这特么还是博物馆吗？这分明是逃生游戏副本啊！张泽哭腔：副本也得有新手教学吧，这是直接修罗场啊！陈子安没吭声，但眼神前所未有的凝重，他在心里低声喃喃：这里真的像是被设计好的。锁闭的大门楼梯尽头终于出现一扇厚重的青铜大门，门上雕刻住繁复的纹路，形似各种妖灵的身影，扭曲咆哮，仿佛下一秒就要挣脱出来。呼呼！张泽气喘吁吁，一屁股坐在地上，整个人快虚脱了。妈呀，我胖子这条命真不耐下。林耀同样背靠墙，腿还在打颤。那镜子里的我笑得跟鬼一样，我晚上可能要吓尿。安静！苏妍额头冒汗，但眼神冷冽，她举住手机光照向大门，皱眉道：这门不对劲。青铜门中央有一个突出的锁孔，却不是普通形状，而是一个眼睛。那锁孔像是活物，隐隐在呼吸。卧槽，这门在看我们！林耀的声音破音了。陈子安走上前仔细观察，忽然低声道：他需要钥匙，而那钥匙很可能是刚才镜子里的倒影。四人心头一沉，什么意思？张泽跳起来，差点崩溃。你是说我们得回去找那些怪东西？没错。陈子安冷冷点头，否则这门不会打开。就在他说话的瞬间，大门上的纹路忽然开始蠕动，无数妖灵像活了过来，眼睛一颗颗张开，齐刷刷盯住他们。哇！林耀吓得差点把手机砸了，这门要吃人啊！轰隆！整个楼梯震动，大门后传来沉重的链条声，
好像有什么巨兽正在苏醒。广播忽然响起，带着诡异的杂音。试炼开始。规则1，别相信任何眼睛。规则2，找到真正的钥匙。规则3，时间1小时。广播戛然而止，四人面面相觑，空气中只剩下心跳声。不会吧，我们真的回去？林耀声音颤抖。素颜狠狠握紧拳头，别无选择，他们再次踏回镜子走廊。此时镜子已经碎裂一地，但那些倒影并没有消失，相反，他们正从碎片里一点点爬出来，身影模糊，却越来越实体化。卧槽卧槽卧槽！张泽差点哭出来，这就是 BOSS 战啊！我还是个萌新啊！素颜眼神冷厉冷静，既然是钥匙，那我们只需要打倒真正的自己。林耀吓得要死，还是硬住头皮骂道：说得轻松，要是镜子里的我比我帅怎么办？我下不去手啊！闭嘴，快动手！镜中林耀率先冲出，嘴角咧开到耳根，手里握着一把锈迹斑斑的铁刀。枪，铁刀划过地面，火星四溅。林耀惨叫：为什么我的是个疯子？而镜中苏颜没有眼白，整双眼漆黑一片，动作快得像鬼魅。他盯着本体，嘴角勾起鬼笑。替代你！气氛瞬间凝固，血腥与压迫感扑面而来。陈子安忽然冷声道：看他们的眼睛。四人齐齐一愣，这才注意到每个倒影的眼睛都与本体不同。镜中林耀的眼睛泛出血红，镜中苏颜的眼睛全黑，镜中张泽没有眼睛，镜中陈子安的背后那双蓝眼正死死盯住他。规则1，别相信任何眼睛。陈子安眼神一凛，他们的弱点就是眼睛。懂了。苏颜猛地踢翻一块碎镜片，反手插向镜中苏颜的眼睛。吃！镜像发出凄厉尖叫，身影瞬间扭曲，烟消云散。卧槽，有用！林耀眼睛一亮，立刻抓起一片碎玻璃，冲向自己的分身。哥虽然怕死，但我更怕长得比我帅的自己。噗！镜中林耀惨叫消散，张泽全身发抖，却还是把碎片狠狠砸向镜像空洞的眼窝，伴随着一声凄厉惨叫，那东西也消失了。最后只剩下陈子安，镜中那双幽蓝眼睛从他背后一点点浮现，声音低沉诡异：你不是本体，去死吧！陈子安眼神冰冷，将碎片猛地插入虚空。啪！幽蓝眼睛爆裂，整个走廊陷入死寂，四人满头大汗，大口喘息。忽然，碎裂的镜片在地上重新拼凑，化为一枚闪着荧光的眼形钥匙，静静躺在地上。苏颜捡起钥匙，紧紧握在手中。走，回大门。林耀喘住气，还不忘吐槽：妈的，这比考试还累，要是能活着出去，我绝对再也不翘课了。张泽一把推他：少骗人了。四人跌跌撞撞回到青铜门前，苏颜将钥匙插入那眼形锁孔。咔！大门缓缓开启，幽冷的气息迎面而来。门后是一条被无数玻璃柜包围的长廊，里面陈列的全是妖怪标本，但此刻他们的眼睛全都微微颤动，像是活着一样，幽灵的低语。标本室内灯光昏暗，一排排玻璃柜陈列在走廊两侧，里面封印住形态各异的妖怪，青面獠牙的山魈，长舌的厉鬼，满身黑毛的妖猿，他们的眼睛全都微微颤动，仿佛下一秒就要睁开。四人屏住呼吸，谁也不敢出声。走廊里静得出奇，甚至能听见自己心脏咚咚咚的跳动声。靠！林耀咽了口唾沫，小声道：我怎么觉得这些柜子里的家伙比镜子那关还恐怖？张泽的胖脸都快挤出水来，硬挤出一句：不会真的活吧？话音刚落，整条走廊的灯光啪一声全灭，下一秒，冰冷的低语声在墙壁间响起，像是无数幽灵在耳边同时窃窃私语。逃不掉的，一个个都会留下规则，记住规则。幽绿色的符文缓缓浮现在两侧墙壁上，散发着幽幽冷光，那些符文像血脉一样流淌，拼凑出诡异的句子。规则1，标本室不可回头。规则2，别与玻璃柜里的存在对视超过3秒。规则3，唯有一个出口通往下一层。四人读完，背脊同时一寒。干！林耀牙齿打颤，这根本是恐怖密室的疯狂模式啊！闭嘴，快走！苏颜低声喝道，拉着他往前。他们小心翼翼往深处走，手电筒光扫过柜子时，那些妖怪标本似乎在蠢动，一双双眼睛从黑暗里睁开，目光阴森而饥渴。林耀不小心多看了2眼，立刻觉得脑袋一阵眩晕，耳边响起低语：
留下来，留下来！要！苏颜猛地一巴掌拍在他肩膀上，硬把他拉回神。别对视，想死啊！林耀大口喘息，脸色苍白，差点就昏没了。走廊似乎没有尽头，每走10步，前方都还是无穷无尽的玻璃柜。张泽的腿开始打抖，满头冷汗。这不是鬼打墙吧？有可能。陈子安冷冷开口，眼神闪烁着思索。根据规则，唯一出口意味着我们要找到假的那一个。假的？苏颜立刻明白过来。陈子安点头。在这里真的是死物，假的才是活路。话音刚落，他忽然停下脚步，因为右手边的一个玻璃柜里摆放着一具白狐标本，毛发洁白无瑕，唯独一双眼睛没有任何动静，空洞无神。他的眼睛没有颤动。陈子安低声道：“3人同时屏息。”苏颜上前一步，紧紧盯着那柜子，手心全是冷汗。所以这就是假的。试试。陈子安点头。苏颜深吸口气，猛地伸手去推柜门，吱呀，门竟然缓缓打开，里面并没有玻璃阻隔，而是一条黑色石阶向下延伸。找到了！苏颜眼神一亮。然而这一刻，整条走廊的所有妖怪标本同时轰地睁开眼，死死盯住他们。违规者留下！砰砰砰，无数玻璃柜同时震动，裂痕蔓延。快跑啊！林耀尖叫一声，二话不说冲向那条黑色石阶。张泽哭着跟在后面。我胖子真的不行了啊！4人疯狂冲下阶梯。就在最后1秒，身后无数玻璃柜同时炸裂，妖怪咆哮声响彻整个标本室。他们滚滚摔下石阶，跌入一片昏暗空间，头顶的通道轰地关上，与标本室彻底隔绝。4人满头大汗，大口喘息。妈的！林耀瘫坐在地，浑身颤抖。再这样玩下去，心脏病都要吓出来了。可我们才刚开始。苏颜目光沉重，凝视前方。前方墙壁上幽光再次亮起，新的符文浮现。下一关，禁制迷宫。规则：分辨自己或被取代。第一关，禁制迷宫。空间黑暗，四周墙壁亮起一道道幽光。当光线稳定下来时，4人同时愣住了。这里是一个巨大的圆形空间，墙壁全是镜子。不仅如此，地板、天花板也镜面铺成，仿佛身处无穷无尽的倒影世界。张泽差点跪下。我靠，这是什么？镜子工厂？林耀苦住脸。要是我妈在，估计能在这里照一天化妆镜。苏颜皱着眉，冷声道：小心，符文已经提示过了，分辨自己或被取代。4人小心往前走，脚步声在无数倒影里回荡，每走一步，眼前都是成千上万的自己。忽然，林耀盯住其中一面镜子，猛地瞪大眼睛。等一下！那面镜子里的林耀没有跟随他的动作，真实的林耀正在抬脚，但镜子里的倒影却停在原地，露出一个诡异的笑容。不妙！苏颜立刻喝止，别靠近！靠！他要干嘛？林耀吓得后退几步。下一秒，那镜中林耀竟然伸出手，啪的一声拍碎镜面，从里面爬了出来。他的眼睛空洞无白，嘴角咧到耳根，动作诡异如同傀儡。卧槽卧槽卧槽！张泽惨叫，这是刚才那群镜子怪的加强版啊！4人立刻被镜中分身包围，不仅是林耀、苏颜、张泽、陈子安的倒影也一个个从镜子里钻出来，气息阴冷。镜子里的他们每一个都和本体几乎一模一样，这怎么分啊？林耀差点哭出来，我怕等会儿你们一刀捅死的是真我。苏颜冷静道，规则说了，要分辨自己，那就一定有破绽。他迅速观察，发现倒影的呼吸声冰冷僵硬，没有起伏，倒影的脚步声空洞，不带回音。注意听，假的没有心跳和呼吸。苏颜高喊。镜中苏颜率先攻来，动作诡异快速，手里竟抓着一柄镜片拼成的利刃。苏颜迎面而上，毫不退缩，枪、镜刃和手电筒猛烈碰撞，火花四溅。他反手一拳砸在倒影胸口，声音沉闷无比。假的！苏颜眼神一冷，立刻将碎片刺入他的眼睛。倒影瞬间化作黑雾消散。漂亮！林耀大喊，却发现自己对面也冲出一个林耀，两人动作几乎同步。这他妈我自己都分不出啊！林耀惨叫，倒影猛地冲来，手中抓着铁刀，直劈下去。林耀慌不择路，本能的举起碎片挡住，枪力量之大，震得他虎口发麻。而就在近距离，他终于注意到倒影的眼睛深红如血，没有瞳孔。去死吧！林耀拼尽全力，
把碎片插进对方眼睛，噗，倒影尖叫住消散。另一边，张泽和陈子安也陷入激战。妈呀，我胖子真的不行了！张泽被自己的倒影逼得连连后退，手忙脚乱。闭嘴，别乱动！陈子安冷冷呵斥，一把抓起地上的镜片，瞄准倒影后脑猛刺。噗，黑雾爆散，倒影倒地消失。呼，张泽瘫在地上，哭腔都出来了。我再也不照镜子了，洗脸都闭眼。战斗结束，镜子空间恢复死寂，地面浮现新的符文。你们通过了第一关，但请记住，每一面镜子都是另一个你。四人对视一眼，全都心头发冷。这话什么意思？林耀颤声问。陈子安沉默片刻，低声道：意思是，也许有些倒影没有被消灭，而是混进了我们之中。空气瞬间凝固，张泽脸色惨白。别闹，这种剧情最要命啊！就在他话音落下，前方的镜墙忽然自动裂开，显露出一条通道。幽光闪烁，墙壁再次浮现符文。第二关，标本式，规则真假难辨。四人脸色齐变，又来。林耀一屁股坐在地上，惨叫：这副本还有完没完啊？起来！苏颜拉他一把，目光坚定，不管有几关，走到底就对了。背后只眼黑暗的通道，幽绿的灯光一闪一闪，四人沉默着往前走，脚步声在空旷走廊里显得格外刺耳。林耀忍不住打破沉默：喂，刚才陈子安说的真的假的啊？什么倒影混进来？别吓我啊！张泽也紧张兮兮的凑上来：对啊，要是有一个假的混在咱们里头，怎么分啊？难不成还要咱互捅一刀？苏颜回过头，冷冷看了两人一眼：闭嘴！现在最怕的不是有没有假的，而是我们互相猜疑。话虽如此，但气氛还是凝重下来了。每个人都下意识的偷瞄其他人，心头冒出不安的想法。走廊尽头，一盏孤灯照亮了前方，那里摆放着一面巨大的铜镜，镜框雕刻住奇异符文，镜面却像黑水一样波动不止。苏颜走上前，冷声道：这应该就是下一关的入口。我靠，又是镜子！林耀捂住脸，我已经被自己吓到快人格分裂了。不对，陈子安目光一凝，这不是普通镜子。他说着，忽然举起手机，光照向铜镜，镜面立刻浮现出四人的身影，却和现实不同。镜中的苏颜背后多了一只幽绿的眼睛，正紧紧盯住他。镜中的林耀身影模糊，像是被抹去了一部分。镜中的张泽脸上多了一张诡异的笑脸，镜中的陈子安却什么异样都没有。卧槽卧槽卧槽！张泽吓得连退3步，指着镜子：为什么我脸上有2张脸？林耀也急了：别说了，为什么我像是快消失啊？你们该不会怀疑我是假的吧？苏颜眼神一冷，冷静，这镜子显示的可能不是分身，而是背后的秘密。秘密？张泽颤抖着问。苏颜盯着铜镜里那只幽绿眼睛，声音压低：这东西像是在提醒我们，有人已经被看上了。突然，铜镜开始剧烈颤动，镜面宛如水面般荡起涟漪，从涟漪深处，一只幽蓝色的眼睛猛地睁开，死死盯住他们。啊！林耀差点吓疯，拉着张泽就往后退。下一秒，铜镜猛地爆裂，无数碎片飞散，化作一条黑色长廊。符文在墙壁上闪烁，幽灵低语再度响起：规则1，眼睛会欺骗；规则2，别相信你看到的同伴；规则3，有人已经不是原来的他。四人全都愣住了，心头齐齐冒出寒意。张泽差点哭出来：完了完了，这是逼我们互相猜疑啊！林耀眼神慌乱，猛地指着陈子安：喂，这么说起来，你刚才在镜子里一点异常都没有，会不会你才是那个假的？屁啦！林耀吼道：要是我是设计关卡的，肯定让假的表现的最正常，这才恐怖啊！气氛瞬间绷紧，四人对峙在走廊里。苏颜忽然拔高声音，喝道：都闭嘴！他盯着三人，语气坚决：我们如果现在互相怀疑，就等于直接送命，记住他就是要我们分裂。林耀愣了愣，张泽也缩了缩脖子，暂时没再吭声。陈子安则盯着那片黑色长廊，沉声道：可规则已经明说，有人不是原来的他，这点无法忽视。苏颜冷冷回道：等到真的需要验证的时候再分辨。四人硬住头皮走进黑色长廊，墙壁两侧浮现无数眼睛，忽明忽暗，像是窥视住他们的每一步。张泽颤声低语：我觉得这些眼睛比刚才那些怪物还恐怖。林耀忍不住骂了一句：老子要是能活着出去，
以后再也不去什么博物馆了。苏颜沉着脸没有说话，却暗暗握紧了拳头。在这条胭脂长廊里，他们谁也不知道哪一个还是真正的同伴。第二关，标本室胭脂长廊尽头浮现一扇铁门，门上挂着生锈的锁链，铁锈滴落，像血一样在地面蔓延。四人推门而入，里面是一个巨大的展厅，无数玻璃柜整齐排列，比之前的标本室更加庞大。这些柜子里摆放的妖怪标本几乎活灵活现，有的嘴角还挂着血迹，有的眼睛泛着冰冷光芒。干！林耀小声骂道，这次规模直接升级了啊！张泽咽了口唾沫，腿都在抖。我胖子真的快吓疯了，能不能快点找到出口？忽然，四周墙壁浮现符文，幽光一闪。第二关，标本室，规则1，真假难辨。规则2，出口在标本之中。规则3，若判断错误，标本将取代你。四人齐齐脸色一变，取代？林耀瞪大眼睛，意思是说，要是我们走错，就会被变成标本。张泽整张脸都垮了，这特么比死还惨啊！苏颜眼神冷厉，冷静，仔细观察，一定有破绽。他们小心翼翼地穿梭在玻璃柜之间。林耀突然发现，有一具青面鬼的标本，眼睛在颤动，但嘴角却带着一丝新鲜血迹。等一下，他低声喊，这个好像不是假的，笨蛋！苏颜立刻拉住他，冷声说，规则是真假难辨，你看到的可能正是陷阱。林耀吓得满头冷汗，慌忙点头。就在此时，身后传来一声咔嚓，众人猛地回头，只见一个玻璃柜自己裂开，一具女鬼标本慢慢走了出来，步伐僵硬。他的动作很慢，但眼神冰冷，直勾勾盯着张泽。卧槽，他看上我了！张泽差点哭出来，转身就要跑。别乱！苏颜喝止，目光死死盯着那女鬼。陈子安忽然冷声说，他的脚印是湿的。三人愣住，低头一看，果然地板上留下了一道道水渍。所以林耀颤声问，所以他是真的？陈子安冷冷说，而真东西出现在这里，意味着我们更靠近出口了。四人硬住头皮往前走。这一次，他们发现每一排标本中都有一个异样存在，有的呼吸微弱，有的眼睛不动，有的脚下有影子。假的是真，真的是假。苏颜咬紧牙关，这是要我们在死亡边缘找出活路。忽然，前方出现一个巨大的玻璃柜，里面摆放着4具标本，竟然是林耀、苏颜、张泽、陈子安，四人全都愣住了。这是什么鬼东西？林耀瞳孔地震，柜子里的他们睁着眼睛，脸色苍白，像被人硬生生剥夺灵魂，成了死物。规则3，陈子安喃喃，脸色阴沉，若判断错误，标本将取代你。意思是说，要是我们走错，最后就会变成这样。张泽全身发抖，几乎要跪下去。正在这时，那4具人类标本忽然同时抬起头，嘴角咧开，露出僵硬诡异的笑容。你们终将留下！砰！玻璃柜炸裂，4具人类标本竟从里面爬了出来。他们的眼神冰冷，动作僵硬，却又带着不可思议的熟悉感，因为那就是另一个他们自己。卧槽卧槽卧槽！这是第2波分身战啊！林耀差点崩溃，设计关卡的东西是不是有病啊？苏颜紧咬牙关，这才是真正的第2关。甲与真的分界展厅中央，4具人类标本缓缓走来，他们动作僵硬，脸色惨白，眼睛无神，却又带着诡异的笑。更可怕的是，他们看起来和林耀4人几乎一模一样。卧槽！林耀腿一软，这次是来真的了吧？张泽差点哭出来。妈呀！要是真打起来，万一我们弄错，砍死的是真人咋办？闭嘴！苏颜喝道，眼神凌厉。这就是规则2，真假难辨，要活下去必须分出差别。4具标本分身和他们对峙，忽然镜子般的声音在4人脑海响起，只有你们中间的一组是真，另一组将会成为永远的标本。声音落下，4具分身同时开口，声音与本人一模一样。我是林耀，你们别信那个，我才是真的苏颜，他刚刚差点被迷惑。我是张泽，那个假的比我还瘦。我才是陈子安，假的不说话。一瞬间，场面乱成一团。林耀惊慌大喊，完了完了，这要怎么分啊？要不我们钱翠比谁更欠揍？靠谱点。苏颜狠狠瞪他一眼，却也眉头紧锁。陈子安沉声道，规则不是让我们互相厮杀，而是让我们找到真正的破绽。他冷冷注视着4具分身，忽然说道，问问题。苏颜眼神一亮，立刻试探，林耀，你小时候最怕什么？林耀本能回道，
怕蟑螂。有一次我被一只蟑螂追了半条街。另一个灵药也喊，我也怕蟑螂，还怕鬼。两人几乎一模一样，难分真假。张泽急了，干，他俩答得一模一样啊。这时陈子安忽然冷冷开口，灵药，你初中暗恋的班花叫什么名字？卧槽，你怎么知道？灵药脸都红了，那不是秘密吗？分身灵药愣了一下，嘴角僵硬，竟然答不出来。找到了。苏妍眼神一冷，立刻捡起一片碎玻璃猛刺过去。噗！分身灵药惨叫一声，化作黑雾消散。漂亮！灵药大喊，子安，我爱死你了！滚！陈子安冷冷回了一句，然而危险并未解除，因为剩下3具分身同时扑来。我才是真的，他是假的，别信他。声音交错，场面更加混乱。苏妍深吸一口气，冷声道，听着，我们每个人问出一个只有自己才知道的秘密，如果对方答不出，就是真假立分。林耀慌忙点头，对，这跟玩狼人杀一样，你还有心情开玩笑？张泽快疯了，但还是硬住头皮跟住做。几轮质问下来，真假逐渐明朗。张泽的分身在回答暗号时显露破绽，被林耀一脚踹翻，随后被苏妍补刀，化为黑雾。苏妍的分身则在回答他父亲的职业时僵住，随后被他亲手捅碎。最后只剩下陈子安与他的分身，两人对峙，表情冷漠如冰。苏妍沉声问，子安，你小时候最常玩的游戏是什么？2个陈子安同时回答，电脑编程。一模一样，没有丝毫差别。空气凝固下来，林耀吞了口唾沫，颤声道，完了，这下玩不下去了。张泽整张脸垮了，这种情节通常要死人啊。忽然其中一个陈子安嘴角微微上扬，冷冷吐出一句话，反正你们不会分辨。另一个陈子安猛地动了，他捡起地上的碎片，毫不犹豫刺向分身的眼睛。噗！分身惨叫着消散，空气恢复死寂，4人喘着粗气，浑身是汗。地面符文浮现，你们通过了第2关，记住，真与假从来不在外表。林耀瘫坐在地，大口喘息，妈的，这游戏迟早要把我吓成脑溢血。张泽哭腔，我刚才都快以为自己是假的了。苏妍收起碎片，眼神冰冷，可怕的不是假的，而是我们开始怀疑彼此。陈子安沉默不语，目光却更加深沉。前方的石门缓缓打开，露出一条盘旋而上的螺旋楼梯。符文再次浮现，第3关，螺旋楼梯，规则，向上或向下，选错一步，永无出口。第3关，螺旋楼梯石门打开，螺旋楼梯在昏暗的光芒下蜿蜒而上，似乎没有尽头。楼梯狭窄而冰冷，踩上去时吱呀作响，仿佛有无形的重量压在他们身上。张泽抱着肚子，小声嘀咕，妈的，我胖子最怕的就是爬楼梯了，还特么是无限加难度的。林耀一脸苦相，要是真能爬出去，我宁愿天天上体育课。安静！苏妍打断他们，目光紧紧盯着楼梯深处。规则说了，选错一步，永无出口。4人开始小心翼翼往上走，楼梯一圈圈盘旋，昏暗的灯光每隔10阶就会闪烁一次，照得他们影子忽长忽短。走了不知道多久，林耀忽然停下脚步，脸色发白。等等，这盏灯，我记得刚才走过。张泽一愣，你别吓我啊！真的！林耀大喊，刚才我数过，这是第30阶的灯，可我们明明已经走了快200阶了。4人同时脸色大变。就在此时，耳边响起低沉的幽灵低语，规则1，别回头；规则2，出口只有一个方向；规则3，有人会带你走错路。空气瞬间凝固，林耀吓得全身一颤，卧槽，这意思是有人要害我们。张泽立刻慌了，谁是假的？冷静！苏妍厉声呵止，他就是要我们互相猜疑。可问题是楼梯确实在循环，走了10几分钟，4人再次看到那盏第30阶的灯。林耀已经快疯了，不行了，我们一直在原地打转。也许不是上，而是下。陈子安忽然开口，声音低沉。苏妍眼神一闪，你是说规则提示的出口只有一个方向，很可能是往下？对，陈子安冷冷点头，这楼梯在欺骗我们的视觉，让我们误以为向上才是正确。不对，林耀立刻反驳，要是往下走，搞不好直接掉进地狱。张泽哭腔，我宁愿掉下去，也不想一直爬啊。4人陷入僵持，谁也不敢轻举妄动。忽然，楼梯深处传来一声啪嗒，像是什么东西掉在台阶上。4人齐齐看去，
只见高处的楼梯转角站着一个人影，那人影背对住他们，动作僵硬，慢慢往上走。谁啊？林耀颤声问。人影没有回答，只是一步一步消失在拐角。下一秒，楼梯顶端响起熟悉的声音：快来，出口在这里。既然是苏妍的声音，四人全都僵住了，回头望向真正的苏妍。他脸色阴沉，低声道：那不是我。干！林耀差点吓尿，这是复制人版本的苏妍啊！张泽脸都白了，可是万一他说的是真的呢？要是出口真在上面，四人陷入两难，往上可能走进陷阱，往下可能坠入深渊。选择吧。陈子安冷冷开口。我们没有时间犹豫太久。苏妍深吸一口气，盯着楼梯下方的黑暗。我相信规则既然说出口只有一个方向，那就一定是往下。林耀惨叫：不，我恐高啊！张泽一把揪住他，要死大家一起死。四人同时转身开始往下走，楼梯震动起来，墙壁上的眼睛全都睁开，齐刷刷盯住他们。耳边响起刺耳的低语：错误，错误，你们将永远坠落。坚持住！苏妍大喊。他们疯了一样往下冲，脚步声咚咚咚在楼梯间回响。忽然眼前一亮，一扇石门出现在最底层，泛住幽光。出口！林耀兴奋的差点哭出来。四人冲过去，重重推开石门，下一刻他们跌入一个广阔的石室，四周墙壁浮现新的符文。你们通过了第3关，但要记住，有人已经被取代。四人齐齐愣住，脸色瞬间发白。又来！张泽快疯了，到底谁被换掉了啊？林耀慌了，不会是我吧？苏妍脸色阴沉，目光在三人之间扫过，心里冒出一个可怕的想法，或许他们之中真的已经有一个人不再是真正的自己，背叛者。石室内符文的幽光闪烁，四人脸色阴沉。刚才的提示有人已经被取代，像是一颗毒瘤，死死压在他们心头。张泽浑身发抖，声音破音：不会吧，真的有人被换掉了。林耀吓得脸色惨白，连声喊：我可是一路都吓得屁滚尿流啊，假的不可能演得比我还怂吧？闭嘴！苏妍厉声呵止，目光冰冷，却藏着一丝不安。陈子安没有说话，只是静静盯着墙上的符文，表情冷得可怕。气氛压抑到极点，每个人都想为自己辩解，但又怕引来更多怀疑。终于，张泽忍不住吼了出来：我怀疑是子安，他一路上冷冰冰的，说不定早就被换掉了。陈子安缓缓抬头，眼神如冰刀般刺过来：你在挑拨？挑你妹！张泽吼回去，满头大汗：你最可疑，镜子那一关，其他人都有破绽，就你没有。冷静！苏妍打断他们，语气坚决：我们不能乱怀疑，否则就全完了。忽然，石室的地面震动，符文重新排列，组成新的提示：第4关，古老契约。规则1：签下契约才能继续前行。规则2：契约者必须献出一部分自己。规则3：若有人是假的，将立即现行。四人同时脸色大变，林耀大喊：什么？还要献出一部分自己？这什么恐怖交易啊？张泽哭腔：是不是要剁手剁脚啊？我胖子没这胆量啊！冷静！苏妍深吸一口气，咬牙说：既然规则写明假的会现行，这可能是我们唯一的验证机会。石室中央浮现一张古老的羊皮纸，符文闪烁，像鲜血凝结成字。来吧，签下契约！低语在耳边回荡，带着诡异的诱惑。苏妍走上前，眼神坚毅，咬破指尖，将血滴在羊皮纸上，符文瞬间燃烧起来，他的影子在地上抖动，似乎被抽走了一部分。啊！他闷哼一声，脸色苍白，但很快恢复清醒。羊皮纸上浮现一个符号，代表他已完成契约。轮到你们了！他擦掉唇角的血，冷冷看住三人。林耀吓得腿直抖，要献出一部分自己，要是没了脑子怎么办？张泽一巴掌拍他后脑：你还有脑子吗？硬住头皮，他也滴下鲜血，随即惨叫一声：啊！我是不是掉了5斤肉？羊皮纸再次亮起，符号完成。林耀见状，只能颤抖着照做，血滴落下，他眼前一黑，险些昏倒。完了，我是不是少了点智商？你还有智商？张泽虚弱的笑了一下，气氛暂时缓和，最后只剩下陈子安。三人同时看向他，目光各不相同。苏妍是审视，林耀是惊恐，张泽是死死咬牙的怀疑。怎么？陈子安冷冷看了他们一眼，
伸出手指，毫不犹豫滴下一滴鲜血。羊皮纸立刻亮起，燃烧的符文盘旋而上，将他笼罩。三人屏住呼吸，心脏提到嗓子眼。如果他是假的，现在就该现形。数秒过去，陈子安的影子剧烈扭曲，似乎有什么东西要冲破而出。要变了！林耀惨叫，差点往后摔。张泽瞪大眼睛，果然是他，我就说是他。然而下一刻，影子稳定下来，符文消散，陈子安完好无损地站在那里，冷冷看住他们。失望了，他的声音低沉，带着一丝嘲讽。羊皮纸自然化作灰烬消散，符文在墙壁上显现。你们通过了第4关，但请记住，背叛从现在开始。4人脸色同时一沉，这句话像是给他们心头种下了一颗毒种。林耀颤声道：什么叫背叛从现在开始？这是不是暗示我们里面真的有人会倒戈啊？张泽脸色惨白，嘴唇哆嗦。我就说吧，有人不对劲。苏颜眉头紧锁，沉声道：无论如何，我们必须走下去。然而谁都清楚，从这一刻开始，信任的裂痕已经出现。裂痕实施的出口缓缓开启，一条昏暗的甬道出现。4人一前一后走进去，脚步声在空间里回荡，却谁也不说话。那句背叛从现在开始，像毒蛇一样缠绕在他们心头。林耀忍了许久，终于憋不住，低声嘀咕：我总觉得我们里头有人真的不对劲。张泽立刻神经紧绷：你怀疑谁？我。林耀迟疑，瞥了陈子安一眼，硬住头皮说：我觉得子安最可疑，太冷静了，完全不像正常人。陈子安脚步一顿，冷冷回头：所以正常人就该像你一样，一路上鬼叫。林耀脖子一缩，立刻噤声。张泽心里的火气也上来了，钱翠指住他们2个吼道：我看你们俩都有问题，一个太冷，一个太吵，搞不好都被换掉了。苏颜猛地停下脚步，厉声喝道：够了！他的眼神冰冷，声音压低：你们没看出来吗？规则就是要我们互相猜疑，谁先失控谁就输。3人同时闭嘴，但空气里的裂痕却无法消失。甬道尽头出现一个石阶广场，广场中央立着一尊巨大的石像，面貌模糊，双眼空洞，胸口刻着古老符文。符文浮现出新的规则：第5关，石像守望。规则1，石像会注视你们。规则2，若有人心怀背叛，石像将立刻指出。规则3，被点名者立即淘汰。4人齐齐脸色大变，这他妈是测谎机啊！林耀惨叫，张泽快哭了，要是他乱点名怎么办？我胖子冤死了啊！苏颜紧咬牙关，不管怎样，我们只能硬住头皮接受。石像的眼窝忽然亮起红光，4人心脏同时揪紧。他在看谁？林耀浑身颤抖，红光一闪，忽然照在张泽身上。啊！张泽吓得直接跪下，脸都白了。不，我啥也没干啊！你们别信他。苏颜脸色一沉，冷冷看住他：为什么是你？我怎么知道？我胖子就知道吃喝睡觉，要背叛早跑了，干嘛跟你们受罪啊？林耀脸色惨白，小声嘀咕：该不会真的是你吧？你放屁！张泽急的眼泪都要出来了。耀哥，你也怀疑我？陈子安冷冷开口：规则不会无的放矢，既然点名你，就代表你心里确实有问题。张泽立刻跳起来，愤怒地吼道：问题个屁！子安，你才是最大的问题。一路上你冷得跟死人一样，谁知道你是不是早就被换掉了？苏颜眉头紧锁，眼神在2人之间来回扫动，气氛剑拔弩张。就在这时，石像胸口的符文再次亮起，低语在空间回荡：背叛者不止1人。4人齐齐脸色大变，什么意思？林耀崩溃，难道我们里面有2个假的？张泽吓得直接瘫坐在地上，完了，这下全死定了。苏颜忽然深吸一口气，冷冷道：听着，石像的规则没有说谎，但他没说现在就要淘汰，这意味着我们还有时间。他的眼神逐渐凌厉，声音压低：如果真有人要背叛，那我会亲手解决。林耀和张泽吓得不敢说话，陈子安则沉默地看住他，眼底闪过一丝难以琢磨的光。古老契约的真相，石像广场的出口缓缓打开，一条长长的阶梯向下延伸，幽蓝色的火焰在阶梯两侧燃烧，无声无息，空气中弥漫着诡异的气息。4人心情沉重，谁也不敢先开口。石像留下的那句“背叛者不止1人”，像是毒药，正不断腐蚀他们的信任。走了许久，
阶梯尽头出现一座大厅，大厅中央，一张巨大的石桌静静矗立，上面铺着一卷古老羊皮卷。羊皮卷表面布满血色符文，像活物般蠕动，符文浮现新的规则。第4关，古老契约深入。规则1，所有人必须再度签署契约。规则2，契约将揭示真实身份。规则3，若有人背叛，必将现行。4人脸色瞬间大变，林耀腿一软，还要签？我们刚才不是签过一次了吗？张泽哭腔，这次要现行，那要是我真的被搞错了怎么办啊？苏颜眼神冷冽，这正是我们需要的机会。既然规则说能揭示真实身份，那我们就能找到背叛者。陈子安没有说话，只是静静走到羊皮卷前。第一个签署者是陈子安，他再次咬破指尖，血滴在羊皮卷上，符文瞬间燃烧，化作一道红光，将他笼罩。3人紧张地盯住他，生怕他变成什么怪物。数秒过去，红光散去，羊皮卷上浮现一行字：陈子安，真实。林耀吓得差点跌倒，真的假的？果然不是他。张泽脸色尴尬，心虚的嘀咕：我就说嘛，我只是随口一怀疑。陈子安冷冷扫了他一眼，没有说话。第2个是苏颜，他冷静地滴下鲜血，红光闪烁，最终浮现。苏颜，真实。林耀立刻松了口气，太好了，至少你是真的。苏颜却没有放松，眼神依旧冷峻。第3个是林耀，他浑身颤抖，顾不上形象。要是我被说是假的，你们可别杀我啊！我真的是我。血滴落下，红光闪烁，符文浮现。林耀，真实。呼！林耀瘫倒在地，差点哭出来，吓死我了。最后只剩下张泽，3人齐刷刷看向他。张泽吓得脸色惨白，腿肚子直抖。别这样看我啊，我什么坏事都没干啊！快签！苏颜冷声命令。张泽吞了口唾沫，颤抖着咬破手指，把血滴到羊皮卷上。羊皮卷立刻发出刺目的红光，比刚才3人都要强烈数倍。符文疯狂扭曲，低语声在大厅里回荡。虚假、背叛、取代，不！张泽惨叫，双眼瞬间变得漆黑，瞳孔消失。他的身体僵硬抽搐，笑容诡异的咧到耳根，声音沙哑而阴冷。哈哈哈，你们终于发现了啊！妈的！林耀吓得跳起来，指着他大喊：果然是你，胖子果然被换掉了。苏颜眼神冰冷，手握碎片，原来你才是假货。陈子安冷声补刀，而且不是一开始，就是在某一关你被取代了。哈哈，张泽假笑声诡异，声音像恶灵低语。没错，真正的他早已经是标本了。他抬起头，眼窝深处忽然浮现无数幽蓝色的眼睛，闪烁着冰冷的光。最后的试炼大厅内，羊皮卷燃烧殆尽，空气中弥漫着血腥与硫磺的气味。假张泽的身影僵硬扭曲，脸上的笑容裂得极大，宛如撕裂的面具。他的身体表皮开始剥落，露出一层层黑雾般的妖灵之躯。哈哈，终于不用再伪装了，声音嘶哑低沉，像无数恶灵同时说话。林耀吓得头皮发麻，卧槽，我早就说胖子不对劲，你看吧，这下变成终极 BOSS 了。苏颜冷冷拔起碎片，眼神冰冷，别废话，准备战斗。陈子安目光阴沉，手指在空中飞快比划符文，仿佛在构建某种阵势。假张则动了，他一步踏出，地面立刻裂开，幽蓝的眼睛从裂缝中冒出，像是无数恶灵在窥视。他的双手化为利爪，速度极快，直扑苏颜。小心！林耀尖叫，慌不择路捡起一根石柱碎片，砸向假张泽。砰！石片直接穿透他的身体，却像打中烟雾一样，没有丝毫阻碍。没用的！假张泽冷笑，我是你们心里的恐惧所化，怎么杀得死？那就杀到你灭！苏颜暴喝一声，猛地侧身，碎片狠狠刺向他的眼窝。吃！黑雾四溅，假张泽惨叫一声，身影扭曲。有用！林耀眼睛一亮，他怕眼睛。陈子安这时完成了符文构建，冷冷喝道：退开！他双手一合，地面上浮现一道锁灵阵，无数符文瞬间爆亮，将假张泽锁住。啊！假张泽发出撕心裂肺的尖叫，黑雾被强行压缩，体型逐渐缩小。苏颜立刻冲上前，手中碎片闪住冷光，猛地插进他胸口。噗！黑雾炸裂，假张泽的身影化为无数碎片，尖叫柱消散在空气中。大厅恢复死寂，只剩下3人，大口喘息，
林耀瘫坐在地，浑身发抖。妈的，胖子真的没了。苏颜沉默，眼神复杂。真正的他，可能在第2关时就……陈子安低声补了一句：“我们从来没救过他。”空气一瞬间压得人窒息。忽然，墙壁上的符文再次浮现。最后的试炼，黎明之门。规则1：只有真正的人才能走出去。规则2：若仍有假者存在，将被永远留在这里。还有假的。林耀惨叫：“不是都杀掉了吗？胖子不是 boss 吗？”苏颜眉头紧锁，死死盯着陈子安，又看了看林耀。最后一关是要我们互相验证。陈子安神色阴沉，眼中闪过一丝冷光。出口会揭晓一切，黎明的出口。大厅尽头，一扇高大的石门缓缓打开，门后是一条铺满白色石砖的通道，尽头似乎透着微弱的光，那是黎明。林耀激动的眼泪都快掉下来，终于要出去了。我发誓再也不参加什么午夜探险了。但墙壁上的符文同时闪烁。规则1：只有真正的人才能走出去。规则2：若仍有假者存在，将被永远留在这里。3人齐齐沉默下来。苏颜握紧碎片，目光冷冷扫过林耀与陈子安。你们知道，这就是最后的验证。假货一旦踏出那道门，会立刻现形。林耀吓得缩起脖子，那万一是我怎么办？我真的是我啊，虽然我胆子小，废话多，但那就是我嘛。陈子安冷冷开口，假的会狡辩得更像真的，别忘了，张泽也是一路喊出自己是真。林耀脸色惨白，差点当场崩溃。靠，你这不是在影射我吧？你才可疑，你一路上冷得跟个机器人一样，搞不好你才是假货。两人剑拔弩张，气氛一触即发。苏颜忽然冷声喝道：够了！他的眼神坚定而冷厉，不管怎样，我会亲眼看着谁能踏过那扇门。他率先走上前，毫不犹豫地推开石门，幽光一闪，他走了过去。没有异样，我是真的。他回头看住他们，语气斩钉截铁。林耀浑身颤抖，喃喃自语：行吧，该我了。他硬住头皮，一步步往前走。脚刚踏过门槛，石门的符文剧烈闪烁。啊！林耀吓得惨叫，整个人趴在地上。不会吧，我真的是我啊，我不想死啊！但符文只闪烁了几秒，随后迅速暗淡下去。林耀整个人瘫倒在地，大口喘息。妈的，吓死我了，我还以为要被判死刑。苏颜和陈子安对视一眼，眉头同时皱紧。最后只剩下陈子安，他神色冷峻，脚步沉稳地走向石门。当他踏过门槛时，石门上的符文猛地爆亮，化作无数锁链缠住他。什么？林耀和苏颜同时惊呼，陈子安却没有慌张，只是冷冷勾起嘴角。果然瞒不过，他的眼窝猛地裂开，无数幽蓝色眼睛从裂缝里涌出，声音扭曲低沉。真正的陈子安早就死在禁制迷宫了，我才是最后的背叛者。林耀吓得脸色惨白，惨叫：靠！我早就怀疑是你，你果然是假的。苏颜眼神冰冷，立刻挥起碎片，喝道：一起上！两人疯狂冲上去，将碎片猛地刺向那些幽蓝的眼睛。啊！怪物般的陈子安惨叫，黑雾爆裂，无数眼睛一颗颗炸碎，最终化为灰烬消散。大厅死寂，石门的锁链脱落，光芒逐渐扩散，将整个空间照亮。林耀瘫倒在地，浑身颤抖。妈的，我这辈子都不想再见到镜子了。苏颜长长吐出一口气，扶住墙壁站起来，望向石门后的光芒。走吧，该结束了。三人只剩下两人，他们踏过石门，迎来第一缕真正的晨曦。博物馆外，街道安静如常，晨风带着露水的清新，就像什么都没发生过一样。林耀盯着初升的太阳，忽然笑得有些凄凉。我们真的活下来了。苏颜沉默良久，轻声回道：活着的人就是见证。两人并肩走出博物馆，身后的大门轰然关闭。那一刻，馆内仿佛响起无数幽灵的低语，游戏才刚刚开始。伪黎明石门轰然合拢，震动的声音像打在心脏上。林耀和苏颜同时跌坐在地，大口喘气。哈哈！林耀浑身冒汗，声音还在抖。妈的，我终于出来了吧，这回是真的自由了吧。苏颜抬头看向前方，眼前是一条石砖铺成的街道，两侧建筑林立，天空泛着鱼肚白的光泽，像是黎明将至。清新的微风迎面而来，还带着青草的味道，和刚才充满血腥阴冷的博物馆截然不同。林耀愣住了，随后直接趴在地上，
抱着地砖嚎啕大哭。我靠，真的自由了，老子要跪谢太阳公公，再也不参加这种鬼探险了。苏颜没有立刻说话，只是目光凝重地看住远方的太阳，那并不是太阳，而是一个悬浮在天穹的巨大圆盘，散发着微弱光芒。他低声开口，你看清楚了吗？林耀愣了愣，抬头一瞧，笑容瞬间僵住。这不是太阳，圆盘缓缓旋转，上面布满诡异的符文，宛如一只巨眼，正在冷冷注视着他们。林耀吓得屁滚尿流，我操，这他妈又是幻觉吧？这不是黎明啊！苏颜深吸一口气，冷冷吐出2个字：第二层。两人还没从震撼中回过神，街道两侧的建筑忽然咔嚓一声裂开，墙壁如同打碎的玻璃，里面露出一排排玻璃柜，里面陈列着妖怪，这一次却不是死气沉沉的标本，而是血肉模糊、呼吸粗重的活物。他们的眼睛齐刷刷睁开，冷冷盯着两人。我靠！林耀吓得直接躲到苏颜身后，这是真妖怪啊，不是标本了。别乱动！苏颜死死盯着那些妖怪，冷汗从额头滑落。就在这时，街道中央亮起一道白光，一个半透明的精灵缓缓浮现。那是个身着燕尾服的管家模样，面容苍白，眼神空洞，声音却清晰无比。尊敬的冒险者们，欢迎来到午夜博物馆第二层。林耀腿一软，差点瘫的。还有第二层？你在逗我吧？精灵无视他的惊叫，继续冷冷念出规则：从这一层开始，所有展品皆为真实妖灵。你们的试炼不再是幻象，而是真正的生死规则。1. 活着通关才有出口。2. 若中途死亡，将成为展品。3. 黎明仍在等待，但谁能看到不一定。说完，精灵身影一闪，消失无踪，街道陷入死寂，无数妖怪标本在柜里撞击，发出低沉的咆哮，一股恐怖的压迫感席卷整条街。林耀吓得直打颤，不行了，这次真要交代在这里了。苏颜却冷冷咬牙，我们已经走到这一步，不可能回头。他猛地拉住林耀的手，听着，从现在开始，不是演戏，不是假货，是真的妖灵，要活下来，我们只能拼。就在这时，街道尽头传来一阵喊杀声，两人惊愕地望去，只见一群人正与几只妖怪搏斗。那是一只血狐，浑身赤红，眼睛闪着妖光，速度快得像红蚁。几个冒险者挥舞着武器，拼命抵抗。还有人，林耀眼睛一亮，不是只有我们被困。苏颜目光凝重，走，去看看。他们冲到近处，看清了战况。为首是一个30多岁的男人，满脸胡渣，动作前脆狠辣，手里的短刀闪出寒光。他一刀劈开血狐的爪子，喝道：别退，压住他。另一边，一个冷冷的少女挥舞铁链，链影缠住血狐脖子，将他死死困住。而最后，一个瘦高男子则疯疯癫癫的大笑，口中念念有词：小狐狸乖乖，听话听话。林耀看傻了眼，这几个人比我们像专业的啊！血狐嘶吼，挣扎住要挣脱。胡渣男一声怒吼，短刀直插进他的心口，噗，鲜血溅出，血狐惨叫一声，挣扎片刻后倒地，化作一具前枯尸体。街道安静下来，胡渣男转过头，眼神如刀般扫向林耀和苏颜。你们也是被困进来的？苏颜迎上他的目光，沉声回答：是。少女冷哼一声，收起铁链，眼神冰冷地盯住他们。瘦高男子却笑嘻嘻地凑过来，像看新奇玩意一样上下打量林耀。又来新货啊，哈哈，这回有意思了。3组人马，6道视线，第一次交错在一起，谁也不知道这是新的盟友还是新的威胁。新冒险者贺南星，老练的盗墓客，胆大心细，战斗力强。江离，外冷内热的少女，体内似乎被精灵附身。晴朗，自称通灵师，有点疯疯癫癫，但能与妖怪对话。街道上空气凝滞，血狐的尸体还散发着腥臭的气息，淡淡的血雾在石砖缝隙间盘旋，像是无形的手紧紧勒住众人的喉咙。林耀心脏还在疯狂跳动，他躲在苏颜身后，探头看住那3个陌生人，嘴唇颤抖：颜姐，咱们要不要先跑？苏颜没有回答，只是目光沉冷，仔细打量着对方3人。这不是逃跑的时候，因为他们看起来比妖怪还危险。胡渣男收起短刀，表情冷峻，开口声音低沉：我是贺南星，盗墓出身，手底下不算前进，但在这种地方，命比名声重要。他自我介绍的前脆，
但语气里透着一股压迫感，像是在警告林耀与苏颜别轻举妄动。少女则是冷哼一声，手里的铁链哗啦一声收回，她没有报名字，眼神却像冰刀般扫过两人，冷冷吐出2个字：江离。最后，那瘦高男子笑嘻嘻地上前一步，眼睛里闪出疯狂的光。晴朗，他用手指敲敲自己的额头，压低声音说：我能听到他们说话，这里的精灵和妖怪都在窃窃私语。林耀吓得一哆嗦，连忙往后退一步。我靠，疯子！晴朗却乐呵呵地笑，哈哈，疯子，错，我是通灵师。贺南星见状，收敛了些许气势，语气平静却带着审视。你们俩是怎么活到现在的？这句话一出，林耀差点炸毛。什么叫怎么活到现在？我们可是一路闯过来的啊！他张口就想数落一通，却被苏颜伸手压住。苏颜语气沉稳，我们也是从入口进来，被困在一层，走过了镜子、标本、螺旋楼梯，最后才到这里。江离的眼神闪了闪，冷声问：你们一共几个人？苏颜微微停顿，林耀心头一颤，立刻插嘴：我们就剩我们俩了。晴朗咧嘴一笑，慢慢凑近林耀，眼神像要钻进他脑子里。那你们死掉的同伴是不是已经变成展品了？林耀吓得啊了一声，直接退了3步，满脸惨白，场面一度僵住。直到贺南星冷冷开口，打断僵局：行了，这里不是吵架的地方。他抬头望向天空，那巨大的圆盘太阳仍在缓缓旋转，符文隐隐闪烁。无论是谁，现在能活住站在这里，就代表我们必须合作，否则下一个死的就是我们自己。江离皱眉，似乎想反驳，但最终只是沉默。晴朗则笑嘻嘻的拍手：合作，好啊，但别怪我没提醒妖灵会分辨出谁最虚伪，他们最爱吃这种人。林耀听得头皮发麻，低声对苏颜咬牙：颜姐，我觉得这疯子才最危险。正说住，远处街道的建筑忽然震动，轰隆一声，一道新的石门从地面升起，上面浮现符文。第一关，怨灵审判规则：此关需献祭1人，方能开启出口，若拒不选择，则全员灭亡。空气瞬间凝固，所有人的脸色同时一沉。林耀惊叫：什么鬼规则？要教一个人出去送死？太阴了吧！江离冷冷开口：规则就是规则，若不照做，谁也别想活。晴朗眼神放光，舔了舔嘴唇，低声笑：怨灵，我听见他们在笑，他们等不及了。贺南星皱眉，目光在众人之间扫过，声音沉沉：现在问题来了，谁去？一瞬间，6双眼睛彼此对视，空气沉得像凝固的血。林耀吓得浑身发抖，慌忙大喊：别看我啊，我虽然怂，但我也有用的啊，要是我死了，谁来吐槽缓和气氛？江离冷笑：没用的人死了才是最好。林耀气得直跳脚，但又不敢真的顶嘴。苏颜则上前一步，眼神如冰：别急住下结论，我不信这规则只有单纯的献祭，肯定有漏洞。贺南星瞥了他一眼，语气多了几分认真：你有把握？苏颜没有回答，只是死死盯着那扇石门上的符文。晴朗忽然低声呢喃，像是自言自语：他们在说选择吧，选择吧，哈哈，这里会很热闹的。林耀吓得往后缩，颤声道：颜姐，我觉得这疯子才该被献祭，不然他肯定害人。晴朗猛地抬头，眼睛直勾勾盯着林耀，嘴角咧开，笑得瘆人：你在怕我？很好，怨灵最喜欢这种味道。林耀吓得闭上嘴，缩成一团。苏颜咬紧牙关，心头暗想：这一关肯定不只是互相推人，真正的解法必须藏在规则背后。他抬头盯着石门上的符文，眼神越来越冷。不管怎样，我要先找到破局的方法。怨灵审判石门上的符文逐渐亮起，散发着诡异的红光，像无数眼睛在眨动，死死盯着6人。空气冰冷，压迫感如同一只巨手捏住了每个人的喉咙。规则：献祭1人，开启出口，若拒不选择，则全员灭亡。林耀第一个受不了，他扑到苏颜身边，声音颤抖：颜姐，我说真的，这规则太狗了，他就是要咱们互相残杀啊。晴朗咯咯笑着，低声呢喃：没错没错，怨灵在等血，在等尖叫声。他猛地抬头，眼睛里闪烁出疯狂的光：不选，那就全死，快点选吧，我想看看谁会哭。闭嘴！林耀吓得一哆嗦，立刻缩回去。贺南星沉着脸，声音压低：现在别乱，
规则没写明必须杀死，他只说要献祭，方式不一定只有一种。苏颜点头，眼神锐利，对，关键是献祭这2个字，也许有其他解法。江离冷哼一声，你们想太多了，这地方从来不讲人情，既然写着献祭，就是要有人去死。他的眼神冷冷一扫，落在林耀身上，最没用的就是他。林耀脸色惨白，吓得差点坐地上。我靠，凭什么看我？我虽然怕鬼，但我也有用啊，我还能放哨，还能提醒大家注意细节。江离语气冰冷，你自己说了，你怕鬼，这里满街都是妖灵，带着你只会拖后腿。林耀急得直跺脚，你才拖后腿呢，你冷冰冰的，鬼知道你是不是被附身了。空气瞬间僵硬，江离的眼神锋利，手里铁链哗啦一声响起。贺南星见状，立刻喝止，停，现在不是互相撕的时候。他瞪了林耀一眼，又看向江离，沉声道，不许乱动，否则下一个被丢出去的就是你。江离冷冷收回铁链，但眼神里的寒意依旧。苏颜上前一步，声音压低，大家冷静，规则是死的，但人是活的，我相信一定有漏洞。他仔细凝视石门上的符文，眉头紧锁，忽然符文微微闪烁，仿佛在回应他的注视。下一刻，耳边传来低语，献祭不一定是人。苏颜眼神一震，他还没来得及开口，秦朗已经怪笑起来，哈哈，我听到了，你们也听到了吗？他们在说话。他伸出手指，狠狠戳着自己的太阳穴，他们说血够浓，魂够烈，就能满足。林耀吓得连忙后退3步，惊恐喊道，疯子，你该不会是想自己献祭吧？秦朗眼神忽然变得狂热，低声呢喃，也许该有人试试。不行。贺南星一把将他推开，冷声喝道，别胡闹，这鬼地方最喜欢引导我们自毁，任何规则都要想办法反解，而不是送死。苏颜深吸一口气，开口道，我刚才听见了低语，不一定是人。他的眼神凌厉，扫过四周，换句话说，我们或许能用其他东西替代献祭，比如。江离冷冷问。苏颜沉声回答，妖怪。空气一瞬间安静下来，林耀眼睛猛地一亮，对啊，为什么非得是人？要死就让那些妖怪去死啊！贺南星若有所思，点头道，确实有可能，但问题是，我们得先抓一只妖怪。话音刚落，街道两侧的柜子咔嚓一声裂开，一只全身腐烂的怨灵爬了出来，眼睛里闪着忧虑的光。他口中低语，声音尖锐，献祭，献祭！林耀差点吓尿，卧槽，他自己送上门来了。怨灵猛地扑来，众人立刻散开。江离冷喝一声，铁链猛地甩出，哗啦一声，死死缠住怨灵的手臂。怨灵挣扎，发出刺耳尖笑。贺南星抓住机会，一刀劈下，刀锋闪过，怨灵的半边身体被劈开，黑雾四溅。苏颜冷冷下令，把他拖到石门前，6人合力将那挣扎的怨灵拖到石门下。当黑雾沾染到门槛的瞬间，符文猛地亮起，规则满足，出口开启。轰隆一声，石门缓缓打开。那一刻，所有人心脏都重重跳了一下。林耀激动的直拍大腿，行了行了，不需要人死，就说吧，老子才不信这破地方敢玩真献祭。江离却冷冷开口，别高兴得太早，规则没说错，献祭一人，怨灵或许曾经就是人。空气一瞬间安静下来，林耀笑容僵住，浑身鸡皮疙瘩。苏颜沉默片刻，眼神冷冷一闪，无论如何，我们至少找到了一条活路。贺南星点头，走吧，下一关等住我们。6人穿过石门，踏入黑暗的甬道。石门在身后轰然合拢，怨灵的低语声却仍在耳边回荡，献祭只是开始。血湖之夜甬道尽头，幽光闪烁，6人走出来，眼前出现一片宽阔的广场，四周环绕着森冷的石柱，每根石柱上都雕刻出模糊的兽形。广场中央，一口巨大的青铜鼎散发出腥甜气息，雾气翻涌，空气沉闷，像是压抑着即将爆发的风暴。林耀抱紧双臂，瑟缩着低声嘀咕，这地方怎么一股血腥味啊？秦朗忽然笑了起来，声音沙哑，嘻嘻，他们在低语，血湖来了。林耀吓得脸都白了，你别吓我啊，哪来的血湖？下一刻，青铜鼎内轰的一声爆开，血雾冲天而起，一只全身赤红、体态修长的妖狐从鼎内窜出，眼中闪烁着妖光，6条狐尾如鞭子般甩动，带起呼啸的破空声。来了，
贺南星眼神一凛，立刻拔刀迎战。血狐动作快如闪电，一爪猛地拍向他。贺南星硬生生挡下，刀刃与利爪相撞，蹦出火星。他被震得倒退3步，手臂隐隐发麻。他的力量比刚才那只怨灵强多了。贺南星沉声提醒，江离冷冷一声低喝，铁链哗啦甩出，缠住血狐的一条尾巴，用力一扯，血狐惨叫一声，尾巴猛甩，将江离整个人掀飞出去，重重摔在石柱边。江离、林耀惊叫，血狐趁势扑向他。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苏颜眼神凌厉，捡起地上一块石片，猛地投掷。吃！石片刺中血狐眼睛，血光四溅，血狐惨叫，动作一致，他怕眼睛。苏颜立刻喊出关键点。好！贺南星暴喝一声，猛然冲上，刀光闪烁，直劈血狐脸部。血狐嘶吼住闪避，却被秦朗拦在另一边。秦朗手里什么武器都没有，却像疯子一样笑着对血狐咆哮：嘿嘿嘿，小狐狸，看住我，看住我！他的声音竟然带着一种诡异的波动。血狐一瞬间动作迟缓，仿佛被他的声音吸引。通灵真有用！林耀看得目瞪口呆。别愣着！苏颜大喝。他冲上前，和贺南星同时进攻，一刀劈向眼窝，一链缠住爪子，配合的天衣无缝。啊！血狐惨叫，6条尾巴疯狂抽动，其中一条狠狠甩在林耀身上，把他抽飞出去，滚了好几圈才停下。哎呀我去！林耀疼得眼冒金星，差点断气。眼看血狐疯狂挣扎，快要挣脱束缚，苏颜咬牙，不行，还差一击。他回头大喊：林耀，上！啊！林耀捂住肋骨，眼睛瞪得溜圆。颜姐，你疯了吧？我这小身板能干嘛啊？刺他眼睛！苏颜声音冷厉，带着不容拒绝的威严。林耀浑身一抖，心脏狂跳。靠！要死要死要死！他颤抖着捡起地上的断刃，冲向血狐。血狐怒吼，尾巴猛地抽来，林耀眼看要被打飞，本能的一个趴地，狼狈的从尾巴下滚过。啊！他闭着眼，手里的断刃乱挥，噗！竟然正中血狐另一只眼。嗷！血狐惨叫，挣扎愈发激烈。贺南星抓住机会，怒吼一声，刀刃直刺进血狐的喉咙。江离也猛地拉紧铁链，把血狐牢牢固定在地。轰！血狐的身体猛地抽搐，随后化作一团血雾，彻底崩溃消散。广场瞬间安静下来，林耀瘫倒在地，浑身抖得像筛子。我还活着。他颤住手，举起断刃，惊魂未定的笑起来。颜姐，我刚才是不是帅炸了？苏颜难得露出一丝笑意，点头道：算你有用。贺南星收起刀，眼神深邃，这一层的妖怪果然比上一层更真实，若我们不能齐心，恐怕走不出下一关。江离擦去嘴角的血，冷冷道：别太早下结论，真正的考验还在后面。秦朗却舔了舔嘴唇，笑得疯狂，哈哈哈，好鲜美的气息，更多的妖灵在等我们。就在此时，青铜鼎再次亮起符文，低语在空气中响起：第2关，食梦失恋。规则：每人将进入梦境，面对最深的欲望与恐惧，若分不清真假，将永远沉睡其中。6人同时脸色一变，广场陷入死寂。怀疑与合作血狐消散后，广场的腥气依旧挥之不去，空气中残留的血雾像一张无形的网，死死缠在众人心头。林耀瘫倒在地，浑身还在哆嗦，嘴里不停碎念：我真牛，我刚才真敢冲上去，靠，老子命真大。他自我安慰似的笑了2声，结果一碰到抽痛的肋骨，立刻惨叫起来。苏颜蹲下检查，语气冷静：没骨折，只是内伤，忍着。他撕下一截衣布，简单替他缠上。林耀咧住嘴，痛得直吸冷气：颜姐，你这手法也太粗暴了吧，不心疼我一点吗？苏颜冷冷回了句：活着就是最好的安慰。另一边，贺南星收刀入鞘，脸色凝重。这只是第1只妖灵，他扫了众人一眼，语气沉沉：这一层的危险比我们想象的更真实，如果不合作，谁都走不出去。江离正在擦拭铁链，冷冷答道：合作还是互相利用？他抬头，目光在林耀身上停留了一瞬，语气带着讥讽：有些人只会拖后腿。林耀立刻炸毛：又是我刚才可是立大功的人啊！他拍着胸口，声音颤抖但硬撑着气势：没有我那一刀，血狐能死吗？江离冷冷反击，侥幸罢了。气氛瞬间紧绷。苏颜抬眼，
冷声打断，够了，这里不是真宫的地方。他目光锁住江离，语气压低，你很不对劲，血狐扑向你时，你体内是不是有东西在反应？江离手中动作一顿，铁链的声音哗啦响了一下，他眼神冰冷，沉默几秒，才冷冷丢下一句，我体内的确不前进。秦朗忽然笑出声来，声音疯疯癫癫，哈哈哈，我早就听见了，有东西在他体内低语，一只精灵，一只还没完全觉醒的精灵。林耀吓得脸色惨白，什么？他被附身了？那我们还和他一起走？江离冷眼扫向他，铁链一甩，冷冷吐字，再多嘴，我先杀你。林耀立刻闭嘴，缩成一团，脸色发青。贺南星开口，声音压低而坚定，江离的秘密我们先不追究，但有一点，谁要是暗藏祸心，拖累了大家，我会亲手解决。江离眼神微动，却没反驳，只是冷冷哼了一声。秦朗则笑得越发疯狂，嘿嘿嘿，这才有意思嘛，人比妖更可怕，我喜欢这种游戏。苏颜深吸一口气，把话题拉回来，不管怎样，刚才那场战斗证明了一点，我们必须合作才能活下去。他顿了顿，冷冷看向贺南星，但合作不等于盲目信任，我想知道你们之前到底死了多少人？广场陷入短暂沉默，秦朗依旧笑嘻嘻，江离不语，只有贺南星沉声开口，我们原本7个人，到这里时剩下我们3个。林耀倒吸一口冷气，7个，死了4个。苏颜眼神一沉，怎么死的？贺南星的脸色阴沉下来，半晌才吐出2个字，被吃。林耀吓得浑身发抖，哎呦妈呀！他忍不住颤声骂道，这鬼地方到底要整我们到什么时候？秦朗忽然笑得疯狂，眼神里闪烁住癫狂的光，哈哈哈，到我们全都变成展品为止。就在这时，青铜鼎再次响起低沉的轰鸣，血色符文浮现，宛如鲜血凝成的字迹。第2关，食梦试炼规则，每人将沉入梦境，在梦境中，你们的欲望与恐惧将化为真实，若分不清真假，将永远沉睡其中。众人同时脸色一沉，林耀脸色惨白，声音都在颤抖，我靠，梦境，那不就是专挑我这种胆小鬼下手吗？苏颜冷冷看住符文，低声道，这一关比之前任何一次都危险。贺南星神色凝重，梦境最难的地方不是妖怪，而是分不清真相。江离低声补了一句，语气冰冷，梦里死了就是现实死了。秦朗则怪笑起来，像是已经期待不已，哈哈哈，太好了，我最喜欢做梦了，梦里什么都能见到。符文的光芒越来越强烈，逐渐笼罩6人，广场开始扭曲，石柱融化成雾，青铜鼎化作无数碎影。林耀惊慌大叫，颜姐，我要是梦里被吓死了，你一定要把我救回来啊！苏颜伸手抓住他的手，冷声说，谨记一点，不要相信任何人，连我都不行。下一刻，光芒一闪，6人同时陷入昏迷，梦境缓缓展开，食梦试炼。广场化为雾海，符文的光芒如同潮水般覆下，6人的身影逐渐模糊，像被巨口吞噬。林耀最后一声惨叫还在回荡，我不想睡觉啊，声音戛然而止。林耀的梦境，林耀睁开眼时，发现自己坐在一家豪华的 KTV 里，手里拿着麦克风，桌上摆满了啤酒和烧烤，一群朋友围着他起哄，林哥，再来一首，你最牛。林耀愣住了，我，林哥。下一刻，一个穿着比基尼的美女坐到他怀里，娇声说，耀哥，你是我的英雄。林耀眼睛都直了，这也太梦幻了吧。但下一瞬，灯光忽然变暗，所有朋友的脸皮裂开，露出狰狞的鬼脸，齐声尖叫，你不配。林耀吓得魂飞魄散，手里的麦克风瞬间化为一根沾满鲜血的铁钉。苏颜的梦境，他站在一间白色的实验室里，四周摆满书籍和研究仪器，一名穿着白袍的老教授微笑着对他说，颜，你是最优秀的，这一切都将由你主导。那一刻，他的心底燃起从未有过的满足，这是他一生追求的掌控。可下一刻，实验室的墙壁流下鲜血，教授的眼睛空洞，嘴里吐出低语，你掌控的不是知识，而是坟墓。所有书籍同时燃烧，化为狰狞的鬼脸，嘲笑着他的无能。苏颜紧咬牙关，强迫自己冷静下来，低声喃喃，这是假的，这是梦。贺南星的梦境，他回到了盗墓的甬道，火把在墙壁上摇曳，伙伴们一个接一个死去，只有他幸存，
前方是一座金光灿烂的宝藏宫殿，黄金堆成山，宝石闪耀，像无数眼睛盯着他。他心底一瞬间浮现出贪婪，他伸手捡起一颗宝石，却听见死去的同伴声音在耳边咆哮：你为什么活下来？凭什么不是你死？无数枯烂的手从宝藏堆里伸出，疯狂拉扯他的双脚。贺南星眼神一冷，猛地拔刀斩下，滚！血溅而出，梦境的金光变得诡异阴暗。4. 江离的梦境，他站在一片荒芜的雪原上，天空阴沉，一只庞大的透明精灵悬浮在他头顶，低声呼唤：江离，接受我，融合我。他浑身颤抖，双眼流血。不，我不要。精灵的声音却更加诱惑：有了我，你将无敌，你将不再孤单。江离捂住耳朵，痛苦尖叫。忽然，他的胸口亮起符文，铁链自动甩出，缠住精灵，像在挣扎住压制他。雪原崩裂，无数幽灵扑来，江离的尖叫声戛然而止。5. 晴朗的梦境，黑暗无边，只有耳边的低语此起彼伏。我们饿了，我们要血。晴朗跪在地上，双手抱头，却笑得癫狂。哈哈哈，我听得见，我永远听得见。忽然，无数幽灵同时张开嘴，尖叫住冲进他体内，他的身影扭曲，瞳孔化为无数眼睛。啊，哈哈哈哈！他的笑声与鬼哭声混杂一处，分不清他到底是人还是怪。6. 灵耀的再度梦境，他再度睁眼，这次却发现自己站在苏颜面前。苏颜脸色苍白，冷冷开口：灵耀，你该死，因为有你，我们才会死这么多人。不是我。灵耀疯狂摇头：我什么坏事都没干啊。忽然，身后传来陈子安的声音，那个已经在第一层死去的人：灵耀，你还记得我吗？真正的我已经死在镜子里了，你凭什么活到现在？灵耀浑身一僵，头皮炸开，这还是梦吗？6人各自沉沦于梦境，恐惧、欲望、记忆、谎言，全都混在一起，唯一的规则只有一条：若分不清真假，将永远沉睡其中。梦魇决战黑暗深处，梦境像一张湿冷的网，死死将6人困住。每个人的恐惧与欲望被撕裂、放大，无处可逃。1. 灵耀的挣扎。灵耀跪在地上，浑身颤抖，苏颜冷冷站在他面前，手里握着碎片，眼神冰冷。灵耀，你该死，你是累赘，你只会拖后腿。他拼命摇头：不，我不是。陈子安的身影也浮现出来，双眼漆黑，声音沙哑：我死在镜子里，你还有脸活着？无数同伴的声音同时响起，重复住一样的指控：你不配，你就是累赘，你活着就是错。林耀痛苦抱头，几乎要疯掉。别说了，别说了。忽然，他脑子里闪过苏颜出发前说过的一句话：在梦里，谁都不能信，连我也不行。林耀浑身一震，眼神猛地抬起来，死死盯住眼前那个苏颜。你不是他。2. 觉醒梦境瞬间颤动，那个苏颜眼神扭曲，脸皮开始剥落，露出漆黑的骷髅头，尖叫一声：识破了就该死。林耀吓得腿一软，但这次他没有退，而是大吼一声：滚开！他抄起地上的铁钉，狠狠刺进骷髅的眼窝，噗！黑雾炸裂，梦境破碎了一角。林耀大口喘气，心脏狂跳，呼呼！妈的，我真的能打破这鬼东西！3. 苏颜的挣扎。另一边，苏颜还被困在燃烧的实验室里，老教授的脸已经化为骷髅，书籍焚烧，无数血手朝他扑来。颜，你一无所有，你只是假装冷静的废物。他咬紧牙关，冷冷吐出：假的。碎片闪过，他猛地劈开血手，强行撕裂出一道裂口，但裂口立刻愈合。苏颜心底一沉，他虽然能抵抗，但梦境正在吞噬他的精神。4. 灵耀的突破。灵耀忽然闯了进来，他气喘吁吁，浑身颤抖，手里还握着那根血淋淋的铁钉。颜姐，是真的你吗？苏颜一愣，立刻低声问：你怎么确认？灵耀脱口而出：因为你刚才说过，梦里谁都不能信，包括你自己。假的你绝不会提醒我这一点。苏颜一愣，眼神闪过一抹异样，随后点头：是我。2人对视一眼，竟然都生出一种难得的默契。5. 贺南星与江离他们顺住裂口冲出去，来到另一片梦境。只见贺南星正被枯手拖进金光宝藏里，眼神冷得骇人：滚开，我不需要你们。林耀急了：南星哥，你再这样就完了。他大喊一声：这是假的，
宝藏是假的，你要是死了，我连被你嫌弃的资格都没了。贺南星浑身一震，眼神恢复一丝清明，猛地拔刀劈碎枯手。臭小子，你比我想象的硬气。另一边，江离跪在雪原上，铁链死死缠住体内的透明精灵，浑身都是鲜血。不，我不要！精灵低语诱惑，融合我，你就能救所有人。林耀冲过去，声音颤抖却坚决。江离，别听他的，你是真的，不需要靠他来证明。江离愣住，眼中浮现动摇，铁链瞬间爆亮，将精灵狠狠压回体内。雪原轰然碎裂。晴朗的狂笑，最后他们闯入晴朗的梦境。这里是无尽的黑暗，无数幽灵钻入他体内，他笑得扭曲，眼睛化为一片片光点。哈哈哈，我就是他们，他们就是我。苏颜冷声喝道。晴朗，清醒！晴朗却伸手露出癫狂的笑容。不，这才是真正的我，在梦里我是神。无数幽灵嘶吼住扑来，林耀眼神一狠，猛地扑上去，将铁钉狠狠插进晴朗的眼睛。轰！黑雾爆炸，晴朗惨叫一声，梦境开始崩溃。梦境破碎，6人同时被光芒吞没，广场再次浮现，他们全都倒在地上，浑身冒汗，像是刚从死亡里爬回来。林耀大口喘气，浑身颤抖，却忍不住大笑起来。哈哈，老子居然救了大家，我是不是超帅的？贺南星难得露出一丝笑意，点头道：小子，你确实长大了。江离复杂的看了林耀一眼，没说话。苏颜则看住他，眼神里第一次多了一丝信任。青铜鼎再次浮现符文，你们通过了10梦试炼，第3关精灵契约。规则：每人必须与一只妖灵签订契约，力量与代价将由你们自己承担。众人脸色同时一变，精灵契约广场的青铜鼎燃起蓝色火焰，火光里浮现6只形态各异的妖灵，他们悬浮在空中，低声低语，声音同时响在每个人耳边：与我签约吧，我给你力量，代价只是一些微不足道的东西。林耀吓得缩成一团，颤声喊：我靠，他们还会说话！晴朗却笑得疯狂，哈哈哈，太好了，他们在呼唤我。苏颜冷冷盯着那些妖灵，沉声道：小心，这一关恐怕才是真正的考验。贺南星点头，拔刀插在地上，沉声说：力量从来不是白给的，既然规则要求我们签约，就必须承担代价。林耀的契约，一只浑身雪白的小鬼灵飘到他面前，眼睛圆滚滚，声音像孩子：跟我签约，我能让你看清所有妖灵的弱点。哈哈哈，背叛者，当然有啊。他舔了舔嘴唇，语气诡异。可你们知道吗？我刚才听见了管灵的声音。众人脸色同时一变，林耀差点跳起来。你疯了吧？你在和那东西说话？晴朗咯咯笑着，为什么不呢？他告诉我，只要我交出你们一个人，我就能直接到第3层。江离冷冷上前一步，铁链拉紧，眼神冰冷。所以背叛者就是你。晴朗却张开双臂，笑得癫狂。不，我只是最聪明的人，你们还在互相防备，我已经找到出口。他双眼泛起幽光，身后浮现无数幽灵虚影，发出刺耳的尖笑。那些幽灵竟开始朝苏颜和林耀扑去。啊！救命啊！林耀吓得乱挥断刃。苏颜冷喝一声，锁链猛地甩出，将幽灵硬生生锁住，黑雾被撕裂。他眼神冰寒。晴朗，你真的疯了！贺南星也拔刀上前，刀锋泛住黑色纹路，杀气凛然。再不住手，我会先杀了你。晴朗却没有丝毫退意，他笑得越来越疯狂。哈哈哈，杀我？你们舍得吗？没有我，你们连管灵的规则都听不见。江离冷声吐字：那就让你安静一辈子。铁链猛地甩出，直取晴朗咽喉。就在千钧一发之际，青铜鼎忽然爆出一道光，将晴朗整个人吞没，他消失了。广场恢复死寂，只剩下青铜鼎上的符文在闪烁。背叛者已显现，试炼尚未结束。林耀呆住，我靠，这什么意思？晴朗被抓走了，还是被管灵收了？苏颜脸色阴沉，不，他没有死，这只是管灵的手段，把他带到别处。贺南星收起长刀，眼神深邃，那家伙迟早会回来，而且下次恐怕就是敌人了。江离冷冷补了一句，背叛者未必只有一个，6人只剩下5人。广场沉重无比，没有人敢再开口，直到石门缓缓升起，新的文字浮现。10关大厅，下一关
林耀浑身一颤，忍不住颤声说：“这才刚开始呢。”石棺大厅石门轰隆升起，露出一条阴森长廊，空气里弥漫着浓重的腐朽气息，像是千年古墓被人硬生生打开。林耀捂住鼻子，脸色发白，妈的，这味儿像是死老鼠在太阳下晒了3天。苏颜沉声提醒：“小心，这里是石棺区，甬道尽头是一座巨大的展厅，无数石棺整齐排列，每一具都有数米长，上面刻满了古老的符文，微微闪着暗红光。展厅中央摆放着一口特别巨大的棺椁，足有3人高，棺盖斑驳，宛如沉睡的巨兽。江离握紧铁链，眼神冷冽：“这里的东西还活着？”林耀吓得立刻缩回去：“别开玩笑啊，棺材不就是放死人吗？这里没有死人，只有待醒的妖灵。”苏颜冷冷补了一句。果然，当他们踏进展厅时，棺盖传来低沉的咔咔声，灰尘簌簌落下，石棺的缝隙间渗出幽绿的光。动了，他们动了！林耀大喊，差点一屁股坐地上。下一刻，展厅中央那口巨棺轰然爆裂，一具由无数白骨拼凑成的巨人缓缓坐起，他眼窝里燃起2团鬼火，声音低沉嘶哑：“谁扰我长眠？”白骨妖王苏醒，他高达3丈，骨骼咔咔作响，每走一步，大地都震颤。他举起由骨头拼成的巨刃，猛地劈下，散开。贺南星怒喝一声，第一个冲上去，刀光闪烁，硬生生挡住了这一击。轰！地面炸裂，石屑飞溅，贺南星被震得倒退数步，嘴角渗出鲜血。靠！南星哥吐血了！林耀吓得腿都软了。白骨妖王怒吼一声，无数碎骨从他身上脱落，化为骷髅兵，嘶吼住冲来。江离冷冷甩链，铁链哗啦声响，将一群骷髅狠狠砸碎。苏颜双眼一冷，锁链之灵爆发，直接将10余只骷髅困死，拖入黑雾。林耀急得大喊：“他的弱点在哪里？”他猛地启动契约能力，眼中浮现幽光。只见白骨妖王的身体上浮现一个暗红的光点，在胸骨深处，他的心脏在胸口。好！贺南星暴喝一声，再次冲上。他挥刀直劈胸口，却被白骨妖王一掌拍飞，重重撞在石棺上，鲜血狂喷。南星哥！林耀脸色惨白，顾不得害怕，竟然冲上去拖住贺南星。贺南星咬牙，脸色苍白：“别管我，他太强了！”白骨妖王挥动巨刃，直取苏颜。苏颜眼神冷厉，双手猛甩锁链，硬生生缠住巨刃，却被震得手臂鲜血直流。江离怒吼一声，铁链捆住妖王一条手臂，他的眼睛闪住妖光，身体力量暴增，竟然强行将他拉偏。林耀大喊：“就是现在！”他心脏亮了。苏颜咬牙死扣锁链，江离拖住手臂，贺南星忍住伤势扑上去，一刀狠狠插入妖王胸口。轰！妖王惨吼一声，胸口迸出黑色火焰，但他没有倒下，反而更加疯狂，双眼鬼火燃烧，低声咒骂：“你们都要死！”无数碎骨飞出，化为利刃，漫天飞舞。江离肩膀被刺穿，鲜血狂流，苏颜手臂几乎被扯断，仍死死咬牙不放。林耀浑身发抖，却忽然暴吼：“妈的，老子不想再当累赘了！”他捡起贺南星的刀，双手颤抖着举起，瞄准妖王胸口的弱点。啊！他拼尽全力，将刀狠狠刺入那颗暗红心脏。轰隆！白骨妖王发出震天惨叫，全身骨骼瞬间崩裂，化为无数碎片。整座展厅猛地震动，石棺一具接一具塌陷。林耀气喘如牛，浑身是血，却忍不住大笑：“哈哈，我居然干掉他了！”但笑声还未落下，白骨妖王的头骨在碎片中浮现，嘴巴一张，低声咒语传来：“你们中必有一人死于诅咒。”头骨随即化为灰烬，消失无踪。展厅陷入死寂，所有人都沉默，看住彼此，心底的阴影更浓。林耀浑身打颤，低声说：“妈的，他刚才说咱们有人必死。”素颜眼神冰冷，吐出2个字：“诅咒。”江离脸色苍白，手紧握着铁链，他不会撒谎。贺南星强撑住坐起，鲜血染红衣衫，冷冷说：“那就等住看到底是谁。”石门再度升起，符文闪烁，真相出现，白骨碎片化为灰烬，展厅逐渐沉寂。6人不，现在只剩5人满身血污的站在原地，喘息声在空旷的石棺厅里回荡。林耀靠在墙边，浑身颤抖，声音还在抖：“那个白骨妖王
他说咱们中有人必死，这诅咒算数吗？江离冷冷回答，他是王级妖灵，不会随便说谎。灵药吓得缩成一团，那不就等于宣判咱们死刑？苏颜没有回答，而是盯着广场中央那口崩裂的巨棺，眼神冷冽。不，他留下这句话是要我们互相猜忌，真正的目的是让我们自己杀自己。贺南星擦去嘴角的血，沉声道，无论是真是假，白骨妖王已经死了，接下来才是重点。话音刚落，青铜鼎浮现，燃起黑色火焰，符文一行一行显现。你们是挑战者？不，你们是候选展品。博物馆将永远收藏最独特的灵魂。灵耀脸色瞬间惨白，什么候选展品？意思是我们在玩命，其实是给他挑标本。青铜鼎发出嗤嗤声，仿佛在嘲笑，胜者留下来，败者永远沉眠。灵耀差点崩溃，我靠，原来咱们从一开始就不是挑战者，是他的玩具啊！素颜眼神闪过一丝狠意，冷冷开口，这也说明了一件事。他抬眼看向其他人，声音像冰刃，我们已经不是能不能出去的问题，而是谁能活着成为标本。江离低声冷笑，你是在暗示我们要互相淘汰？苏颜冷冷反问，难道你不明白吗？从第一层开始，管灵就在设局，所谓队伍从来就是个谎言。气氛瞬间紧绷，林耀吓得大喊，别吵了，咱们不是刚打完 BOSS 吗？别在这儿内斗啊！贺南星声音低沉却坚定，冷静，管灵要的就是我们撕裂，谁先动手，谁就正中下怀。他扫了江离一眼，语气加重，特别是你。江离的脸色瞬间阴沉，他的瞳孔闪烁妖光，铁链微微抖动，体内的精灵像是要冲破束缚。你怀疑我？江离的声音沙哑，带着颤抖，不是怀疑，是事实。苏颜冰冷回答，你的体内有东西在蠢动，刚才战斗时，如果不是我锁住它，你早就被吞了。林耀一听，浑身冷汗直冒，慌忙往后退。妈呀，真的假的？江离，你要是暴走，别冲我啊！江离浑身颤抖，手死死握着铁链，额头青筋暴起。我不是怪物，我可以控制它。可话音未落，他的眼睛猛地变成纯粹的妖光，体内传来低沉的精灵低语，融合我，你将无敌。铁链轰然炸开，江离的身影一瞬间消失，再出现时已经在林耀面前。啊！救命啊！林耀惊恐尖叫，手里乱挥断刃。贺南星强撑着伤势，怒吼，江离，清醒点！他冲上去，一刀横挡，硬生生将江离逼退。苏颜锁链一甩，冷声咒喝，锁链幻化，死死缠住江离的四肢，把他钉在墙上。江离发出低沉咆哮，挣扎的铁链哗啦作响。放开我，否则我杀光你们！展厅的灯火闪烁，仿佛管灵在暗中观察这场闹剧。符文再次浮现，展品测试进行中。林耀浑身直冒冷汗，惊恐喊道，展品测试，他在测试江离是不是合格的收藏品。苏颜眼神一沉，这就是所谓的真相出现，我们走到这一步，已经是他的标本候选。贺南星咬牙，目光凌厉，要么杀了他，要么帮他压制。短暂的沉默，充满杀意的挣扎。林耀吓得直摇头，不行啊，咱们才5个人了，再死一个根本走不出去。江离血红的眼神死死盯住他，冷笑，怕什么？死的说不定就是你。轰！铁链被他硬生生震断，一股精灵之力爆发，整个石棺厅剧烈震动。苏颜脸色大变，不妙！贺南星握紧刀柄，沉声低吼，准备战斗。血液围成轰，石棺展厅的墙壁轰然破裂，无数血光冲天而起。江离眼中妖光闪烁，身影半人半精灵，铁链缠在他身上，却像是无法束缚的翅膀。他的尖叫声震动整个博物馆。啊！黑雾翻涌，展厅的石门自动打开，外面是一座古老的城池。城墙崩坏，街道荒芜，天空却染上血红色。这里是血液古城。贺南星低声道，眼神前所未有的凝重。下一刻，城池里的石雕一个个裂开，无数血液妖灵苏醒，他们全身猩红，双眼空洞，拖着长长的血影，数量多得令人窒息。尖笑声此起彼伏，像是无尽的亡灵军团。林耀脸色惨白，差点哭出来。我靠，这么多，咱们不是要被淹死吧？苏颜脸色冷峻，战！他锁链猛地甩出，捆住冲来的第一只血灵，硬生生撕碎。
晴朗的笑声忽然响起，哈哈哈，这才是游戏的巅峰。他不知何时已经站在幽灵王背后，双眼闪烁鬼光，无数幽灵缠绕在他身上。我能听见他的声音，他在召唤我。苏颜脸色一沉，你还要背叛？晴朗大笑，不是背叛，是选择，我才是管灵真正的孩子。他猛地张开双臂，无数幽灵疯狂冲向同伴。绝境战场陷入混乱，贺南星与苏颜叛命抵挡，却逐渐不知林耀浑身是血，却还在疯狂指认弱点。左边2点钟方向，眼睛，右边那个裂缝，打下去。他的声音嘶哑，却成为整场战斗的关键节奏。江离徘徊在崩溃边缘，他怒吼一声，用最后一丝理智，将铁链狠狠甩向幽灵王胸口的巨眼。去死！轰！巨眼破裂，黑雾狂涌。最后一击！幽灵王怒吼，整个大厅开始崩塌，无数眼睛同时闪烁，死亡气息压得所有人喘不过气。林耀双腿颤抖，却死死咬牙，捡起地上的断刃，对住那个破碎的巨眼疯狂冲去。妈的，老子才不要死在这里！他怒吼一声，将断刃狠狠插进巨眼深处。轰隆！黑雾爆裂，幽灵王发出震天惨叫，庞大身躯轰然倒塌。钥匙！大厅陷入死寂，幽灵王的残骸消散，只留下半空中漂浮的一枚黑色水晶钥匙，散发着诡异的光。苏颜抬手接住，冰冷的符文瞬间烙印在他手心。他沉声道：“这就是第3层的钥匙。”林耀瘫倒在地，大口喘气，眼泪混住血流下来，忍不住笑骂：“哈哈，我们居然赢了，老子还活着！”贺南星倚靠在断壁上，浑身是血，却仍低声笑道：“小子，你比我想象的要强。”江离跪在地上，浑身颤抖，眼中的妖光渐渐消退，留下满脸痛苦。我还是我吗？没有人回答。尾声青铜鼎再次浮现文字：试炼结束，携带钥匙者可选择离开。石门缓缓升起，外面是一片微弱的光。林耀颤声笑道：“真的能出去了，终于能出去了。”然而晴朗的身影却不见了，只有他癫狂的笑声似乎还在大厅深处回荡。哈哈哈，你们以为这就是结束吗？逃出升天轰！石门缓缓升起，裂缝里透出一道微弱的光，不是阴森的灯火，也不是诡异的符文，而是清晨的日光。所有人都愣住了。林耀揉了揉眼睛，险些哭出声：“这是真的，不是幻觉吧？太阳，我看到太阳了！”踏出石门，苏颜走在最前，手里紧握着那枚黑色水晶钥匙，他的锁链还在微微颤动，提醒着他这并不是结束。江离拖住重伤的身体，被林耀搀扶住走出来，他的脸色苍白，眼中妖光已经隐去，但符文仍在皮肤下闪烁，像一条诡异的蛇蜿蜒盘绕。贺南星几乎是被架住出来的，浑身是血，呼吸急促：“别管我，走出去，就算死也要死在太阳下。”林耀眼泪扑簌簌掉下来，一边咬牙拖住他，一边大喊：“你给我闭嘴，老子拼命都要把你拉出去！”阳光当最后一人跨出石门，厚重的石门轰的一声关闭，所有的黑暗瞬间被阻隔在后。外面是博物馆的正门大厅，曾经无比诡异的展品，如今安静地陈列在玻璃柜里，和普通博物馆无异。晨光透过高大的落地窗洒下，灰尘在光里飞舞，竟有一种久违的温暖。林耀扑通一声跪在地上，狠狠拍打着冰冷的地板，哭笑交加：“哈哈，我们出来了，真的出来了。”苏颜只是沉默，紧握着钥匙不放。江离低住头，呼吸紊乱，像是在压抑某种冲动。失踪者晴朗呢？林耀忽然反应过来，四下张望，大厅空空荡荡，没有晴朗的影子，只有一丝诡异的笑声，仿佛还残留在耳边。这只是开始。苏颜眼神一沉，冷冷开口：“他没有死，他被管灵带走了。”贺南星低声补了一句：“下次见面，他就是敌人。”空气再次凝固。代价。林耀忽然发现自己手背上的契约符文依旧闪烁，并没有随着离开而消失。我靠，这东西怎么还在？不是应该脱离了吧？江离抬起手臂，他的皮肤下浮现清晰的妖灵纹路，宛如诅咒。我们已经不是纯粹的人类了。苏颜冷声补了一句：“即便出了博物馆，我们也还是他的标本。”林耀脸色惨白，颤声说：“那我们算不算真的逃出来？”街道。几人推开大门，刺眼的阳光彻底洒下，街道恢复了熟悉的宁静。
车水马龙，行人经过，没有人察觉这群人刚从地狱里爬出来。林耀呆呆地看住来来往往的人群，忽然笑得疯狂，哈哈，我们真回来了，活着，活着。江离沉默地抬头看向蓝天，眼中却只有深深的孤寂。贺南星靠着墙，缓缓滑坐下来，眼神深沉。苏颜则看住手中的钥匙，久久不语。6. 未完夜幕将临之前，他们临时找了一间旅馆栖身。林耀洗完澡后，盯着镜子里的自己发愣，忽然镜子里的倒影对他露出一个诡异的笑容。你以为自己逃了？林耀猛地倒退一步，浑身冷汗直冒。可再看时，镜子里只剩下自己惊恐的模样。他瘫倒在床上，颤声自言自语：不会吧，这还没完吗？回归与决心夜，静悄悄的，临时落脚的旅馆，破旧的木门挡不住外头的车声，但屋里却安静的可怕。林耀缩在床角，双手紧握着被子，眼神还停留在白天镜子里那张鬼笑的自己。不可能，我明明出来了，为什么还能听到他的声音？沉重的气氛。苏颜坐在窗边，锁链缠在手臂上，眼神冷冷看住夜色。江离蜷缩在另一张床上，眉头紧皱，时不时有妖光在他眼底闪烁。贺南星靠着墙，浑身伤口缠满绷带，呼吸沉重，房间里的气氛像一口快要爆炸的压力锅。终于，林耀忍不住开口：我们真的逃出来了吗？没有人回答。2. 契约的诅咒。林耀颤抖着伸出手，契约符文仍然闪烁着幽光。看见没？这玩意还在，它根本没消失。江离苦笑一声，抬起手臂，符文宛如血色蛇纹蜿蜒爬动。这是烙印，无论我们走到哪里，它都不会消失。贺南星沉声道：不仅如此，我能感觉到这东西在吞噬我们。苏颜冰冷开口：我们离开了建筑，但没有离开它的掌控。3. 决裂的边缘。林耀急了：那怎么办？难不成我们还得回去？我才不要再回去送死。苏颜目光一冷：不回去，这东西就会慢慢把我们吞掉，到最后不是死就是变成管灵的标本。林耀脸色惨白：不行，我受够了，谁爱去谁去，反正老子不回去。江离抬眼，声音低沉：你以为跑得掉吗？你听不见吗？管灵的声音一直在我们脑子里低语。林耀愣住，浑身直冒冷汗，他确实听见过那天镜子里的笑声。4. 苏颜的提议。沉默许久，苏颜终于站起身，眼神冰冷如刀：既然他要把我们当展品，我们就反过来摧毁他。林耀瞪大眼睛：颜姐，你疯了吧？那可是博物馆，一层比一层恐怖。苏颜冷冷打断：疯的不是我，是他。从第1层开始，他就在挑选合格的藏品，如果我们不主动反击，最终只有死。贺南星低沉的声音响起：他说的没错，活下去唯一的路就是杀到最深处，把管灵斩掉。江离沉默良久，才冷声补了一句：或许这才是我们存在的意义。5. 不同的心。林耀浑身发抖，眼泪都快掉下来：我真的不行了，我只想活着，安安稳稳活着。苏颜没有责备，只是冷冷看住他：那就想清楚，要么回去战斗，要么等死。房间里陷入死寂，每个人的眼神里都有挣扎和阴影。6. 梦中的低语。那一夜，林耀辗转反侧，半梦半醒间，他听见耳边传来低语：你以为自己逃了？这只是开始。他猛地惊醒，浑身冷汗，回头一看，镜子里的自己正对他微笑。林耀颤抖着捂住眼睛，不敢再看。妈的，我是不是已经疯了？7. 决心。清晨，苏颜站在旅馆天台，看住初升的太阳，他的手心紧握着那枚黑色水晶钥匙，符文闪烁不定。第3层。他低声呢喃：如果这就是命，那我会把它彻底毁掉。他的背影冷峻，眼神坚定，宛如一柄未断的刀。